这个问题，那个肩的问题吧，可能用3年了吧。3年了。对，就在胳膊的问题，可能7年了。你看它表现的是这个区域，这叫内伤科，叫外伤科。内伤科。内伤科的话，连接的一个点，这个叫旋体原肌，这个呢叫丝状子韧带，这个呢叫肱三头肌。那么第一，我们在这个位置按压一压，这个边缘的位置，告诉你瞬间放缓技巧，就你要在这个位置按着，你能瞬间按不好，因为按位置不对，一定要贴住我们的内伤科的边缘的位置，找到韧带的感觉，然后贴住韧带的边缘，这个就可以速解。你看表情，哎呀，他表情越痛苦，我们内心越开心，啊，这是通知。然后呢，第二个问题来说，那么还可以考虑一下它的背阔肌，一摸感觉这个两侧的后背的一定不一样，这个背阔肌应该是比较紧的。我今年认为好多了吧？好多了，我的肩已经一点都不酸痛了。肩一点不酸了。刚开始那个时候这个肩体操就是敏感都是变得有把酸疼，可能起了。现在都没有那感觉。没有感觉。啊，那个时候有点慢。做几次都没有那个感觉了，做几次都没有那感觉了。来到第3次就没有那感觉。第3次就没有感觉了。